那我曾经在异乡的里面，去到天堂，然后在天堂的里面，我见到了孔弟兄，就是我妈妈的同工。当我见到他的时候呢，他先对我讲说：“你怎么来了？”然后他很开心见到我，那是他刚刚去世大约1个多月的时候，我在异乡的里面见到他。然后呢，他对我讲，他说：“你知道吗？你不要误会你的妈妈，你的妈妈。”他常常在我们面前夸奖你，虽然他在你面前没有夸奖你，但是他在我们面前常常夸奖你。然后当我回来把我在天堂见到孔弟兄的这个异象告诉他的妻子的时候，他妻子非常惊讶地说：“是的，你真的见到孔弟兄了，因为这句话真的只有孔弟兄可以说出来。然后于姐妹就告诉你的妈妈，是，这也是我的妈妈。我就是后来于姐妹。跟我说过这件事的时候，我就感觉到非常的，神做的事情非常的奇妙，因为就是孩子在孩子心里边有压力嘛，因为这个家庭婚姻各方面给孩子带来心灵的伤害，所以说呢，孩子跟我的关系就一直不是那么好，他不没有理解我心里怎样的夸奖他，以他为荣耀。后期等到孔弟兄跟我俩就是一种生命的同工那种关系，所以说非常的理解我。然后孔弟兄呢，就是在孩子在异乡当中上到天堂，跟孔弟兄见面上，孔弟兄第一件事情觉得母女这种处理了我们的关系，所以说当我看到这点的时候，我说神做事奇妙的很，而且他也知道我们中间应当到什么时候怎样解决问题，就是透过活人也无法解决这种问题，而且借着一个回天家的一个弟兄，把我们母女的关系解决了，这是一个非常感恩的事情。这是真实的。感谢感主，谢主。就是以前的确，你跟孔弟兄和他的妻子于姐妹有说说称过赞你的，对对，常夸奖自己的孩子嘛。因为当时女儿就是我一个生命的一个挑战，没有她好像就活不下去了，那种支撑。而且在这孩子身上一直，就是到现在快孩子他都快30岁了，他没在我跟前撒过谎，没说过谎言。我一直以他为骄傲和荣耀，所以说呢，等到他大学考大学到订婚，我就不在我身边了，他听不见我怎么夸奖他了。再说我老处置他成人，像大孩子一样处理一下事情，我在跟前只要指责和批评就多一点，不像夸奖了，他心里有压力，我不知道，所以说呢，产生了隔阂。后来借着他看到天堂这个异象，孔弟兄说完了，我们母女的关系又缓和过来。是的，这是真实的，对，的确这是是真以实前不知道这件确事实不情知的，道，就确是，实不知道，在基督里面，阿门的时候他都不知道。然后就后来在天堂见到孔孔弟弟兄，兄才知道解的。决了这个问题，好的，然后第二个情况就是关于你的太爷的，请你说关于你所见到的。那在一次祷告的里面，那我是自己一个人晨祷的。当我晨祷的时候呢，我突然感受到一个很强大的力量临到我。然后其实那天早晨是一个很特别的属灵的经历，因为我从来没有那样经历过。当我祷告的时候，我好像突然之间睡着了。其实我没有睡着，我知道我的灵是很清醒，但我感觉我好像我的身体好像睡着了，然后我的灵很清醒。然后我就听见一个很严肃的声音对我说。你要认你祖先流无辜人血的罪，我当时很震惊，因为我不知道我的祖先，再说我不知道流无辜人血的罪是什么意思，说心里话，而且我不知道为什么要认这个罪，但是我很顺服，好像当他对我有一个严肃的声音说你要认流无辜人血的罪的时候，一个本子就出现在我眼前，然后上面还有一行字，然后最后我就照着那行字讲，求主你赦免我。们祖先流无辜人血的罪，我就照着那个本子上面的话，我就像读一样，我就读出来。当我把这句话读出来的时候，就好像有一个很强烈的力量将我头上面一个什么东西给劈开，就像打雷一样给劈开了那样的力量。突然之间，当我认完罪的时候临到我，然后我就听见有声音说：“你从那个流无辜人血的罪的咒诅里面被释放了。”后来我这个事情我不太明，因为我不太了解我的祖先，尤其是我的父家，我完全不了解不清楚。妈妈和爸爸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我对父亲的家族完全
没有什么太大的印象，几乎可以说没什么印象，因为都不记得爸爸长什么样子。你就后来回来问你的妈妈是不是？是的。Uh-huh. 这个是事实，因为就是他那个他这因为他是李氏家族，他就是再早就是那个国民党那会儿，他家非常有势力。然后呢，等到他那个爷爷太爷吧，就是日本就是那个翻译，等到后期那日本来的不就属于汉奸嘛。然后呢，整让他这个家族共产党就是一开始共产党一兴起来的时候就打他家。进到河南打他家就打了三天，你想共产党能打三天，你想他家得杀多少人。后来他跟我一说的时候，哎，我寻思你怎么能明白呢？后来他就说他经历天堂这个异象这个经历啊，上帝带领他医治他家族这个被盗的这个流公血的罪。后来孩子从哪处理完这个，我发现就是性格啊，还有就是人际关系啊，就是在生活当中都很大的改变，一个很大的改变。然后就是断绝他跟那个祖先这种咒诅了，他灵里边就是得到了释放和医治，这个是在他生活当中见证出来了，这是谈到祖先流无功血，这是实实在在的事儿。所以说他真的就不知道，因为他离开老李是三周岁，知道就是两岁多一点，他根本就不懂，也没我从来没当他讲过他的父家祖先什么样，他的父亲什么样，他的爷爷什么样，从来没讲。因为我觉得没对孩子没有益处的事情从来没说过，所以这个是事实。请你再说一句，你的太爷曾经做过什么？这是刚才你妈妈所说的，你的太爷做过什么？我妈妈的意思是说，曾经我太爷就是在那个就是解放之前，就是国民党那个时候，就是家族里面就是很多的那个势力，他们就是很粗暴，然后。当时为了活命就是杀了很多人，然后为这日本人就是那样杀过很多人，就是他为了也是活命吧，反正就是很暴力，然后杀了很多人。其实我前两天这个事情因着今天我们要见证，我前两天给我爸爸打了一个电话，然后我就给他传福音，我就说爸爸你要信耶稣啊。然后之后我说爸爸问你一件事情，我就突然想到我这个祷告，我想问问他怎么讲了。我正好前两天我给我爸爸打了一个电话，我说爸爸那个我问你一件事情好不好，他说什么事情，我说我有一天在祷告的时候上帝要让我认我父亲家族流无辜人血的罪，我说这个事情是怎么回事，他很震惊地说是你祷告出来的吗，我说真的是我祷告出来上帝告诉我的，他就觉得特别神奇，我爸爸觉得特别神奇，而且他说你怎么，他说真的是你在祷告的里面就知道了吗，我说对呀，没有人告诉我，就祷告的时候上帝告诉我要替咱们家族认流无辜人血的罪，他说是的，你太爷爷不让我们传讲这些事情，因为是我们家族当中不好的事情啊。我说你可不可以给我讲一讲，他就给我讲了一下，他说他不愿意我们知道很多，因为他是我叫太爷，我爸爸就是太爷的孙子嘛，他说我也略微知道一点，因为他不告诉我们，不要让我们知道那样，他们那个时候说杀人，他说拿着枪就把人杀了，他说晚上起来的时候拎着枪就走了，然后之后这一宿都不一定杀多少人，他说在那个时候就我太爷他们那家族里面。你看到他的生命是怎么样呢？我在他的灵里面，我也一直在给他找属灵的老师做遮盖，我感觉到他的灵力不错。第一点呢，就是说呢，见证啥呢，圣经说一个单纯嘛，一个单纯谦卑将来必要见到神，再一个就是说他从小就没有谎言，就在这两点，我心里边就非常的坦然，就是他在属灵这方面，我感觉到没有误区，没有误区。这几年他这样等候祷告，你有没有留意到什么改变呢？我说我留意他的改变，就是他在生活当中绝对是见证神了，哎，绝对是见证神的道，而且他就是活在神的话语里面。他比我就我感觉到他的生命比我成熟，他会顺服圣灵，他能抓住神的感动，而且他能够真正遇见事去求问，这几点就是一般我看到的一般的人都做不到，他能够顺服圣灵，而且就很多大事小事他先选择在神的里面，这个不是人能做到，绝对是圣灵在这里掌管。感谢主，荣耀归于主，这荣耀归，这就是个非常奇妙，
我也感到神做的事情，也就是说应验了上帝要给我和我的家侍奉耶和华这句话。从小就把它奉献给主，我也不明白这句话到底什么意思，但是我就呼求我的子孙要必要在这侍奉的路上走下去。但我相信我的孩子生把他带上来了。嗯哼，你相信你的女儿所见到这些天堂的意象是真实的？感谢主，我也经历，我知道这是真实的。你也经历过？经历。你可不可以说天堂是真实的？只要你能够单纯的求，你一定会走上来的。就是在我的通工走了四个，每一个我都在天堂都知道他们的位置。你去过天堂见过？对，我这几个通工都见了，都见过。我妈妈有四个通工相继都已经去世了，他们都在天堂，都被神接回天家了。你可不可以形容这个经历了？是怎样发生？你见到他们是怎么样呢？因为就在想他们的时候啊，我就在祷告。啊，经过一直释放，我就见到第一个，我见到就是信的时间不长，而且非常好、非常认真的一个弟兄，他姓赵，原来是老师。后来他临走的时候，大家都说不能得救，我就成天搁心里提了他到底能不能得救。神让我见证了，看到他得救，看到他得救在天堂。但是他在那个地方，没看到他有什么房子，有什么高楼大厦，但是他在那个地方有花有草的地方有树，这是赵老师。还有一个就是一个姐妹，这个姐妹就是行为不好，因为她婚姻有问题，我就也在她身上担心她能不能得救。但是等我在天堂见到的时候，她就在一个就是一片草地里面，而且有树没有花，在那个地方啊。等我见到第三个同工。弟兄也是弟兄回天家，他就是在世上非常的辛苦的爱主传福音做见证，他的就是比这两个都好，他那个地方比他俩都好，而有花有草有树木，而且他在那里面非常的喜乐，看到他们的脸色都不是世上那种荣光，都非常的荣美，这是真实的，非常的荣美。哎，荣美，他那脸上那个荣美就不提了，不是我们想象的，孔弟兄我都看见了。所以说我就是无论我怎么样的软弱，我知道天堂是真实的。你见到孔弟兄怎么样？我见到孔弟兄就是因为他走嘛，我们就感觉到非常的吃惊，也舍不得。就是见到孔弟兄时候是最多的，一想他的时候就会看到他，告诉我非常的喜乐，放心吧，能跟你说一句话，然后就走了，也非常的柔美。对了，妈妈，我还想跟你讲一件事情，因为前天我在祷告的时候，又再一次在天堂里面见到孔弟兄。他让我告诉你，就是说你现在里面很多的担心，他很挂念你，就是因为在天堂上他会不停地为你们祷告，会特别跟他曾经有过关系的地区教会亲人，这就是他到天堂上的负责的祷告的任务。所以呢就是他让我告诉你，他说我看到你妈妈里面都是担心啊，他心里面担心教会啊，担心很多人的，你妈妈会被担心给撑爆炸了，全是担心。他说你让她放下那些担心，她每一个担心都是对上帝的一个不信任，她越多的担心就是对神的越多的不信任。要知道她不管那些事情，她不去担心，神都会完全负责的。这是真实，天堂绝对是真实的。你是在安静等候的时候见到，还是就是就是我在祷告的时候见到，就见到啊。因为我不识字啊，我就想靠祷告走进来的。他就是自己很努力的追求读经祷告，就是这样。荣耀归于主，感谢主，哈利路亚。